做安宁宫，宫里有位景宣帝，不知什么原因从不册封皇后。娘娘不要，如今又有一位先册封的贵人正在等待景宣帝。皇上驾到。皇上，这就是新贵人。丽妃，你在这儿干嘛？近日西北战乱，我兄长仍在前线奋勇抗敌，本以为皇上今晚会忙于朝政，就不来临行新贵人了。朕不信人会凭空消失。小李子，去看一眼。是。放饭啊。对了，景轩哥哥好像是男一。等等，我那是噎到了，好像有一阵妖风。然后他是谁？算了，管他呢。难道他没死？哪来的妖女？莫非想行刺皇上？我行刺皇上？难道是要我演个世纪败落的女刺客？导演一定是在盯着我呢，剧本里怎么写的来着？侍卫，保护皇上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士可杀不可辱，狗皇帝，我要跟你同归于尽！大胆！战事不断，腹背受敌，都是你们外戚干政的下场。妖女，一派胡言！这眼巴巴瞅着是要亡国呀！狗皇帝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父皇遗诏。有位贵人能攘外安内，难道就是他？一介妇人胆敢议论朝堂政事，来人，给朕拿下！谁呀？竟敢打本宫！打得好！我是不是见过你啊？是，我就是系统君萌萌，欢迎来到皇后养成系。明明很想你，却装作不在意，匆匆相遇，你偷走我的心，那些誓言我该不该相信？其实我很想成为你心中的唯一。本公子原本效力于一位老爷子，专管剧组里的意外死亡，现在他老人家好不容易要退休了，计划将位子传于我，可苦于我手里还有多余一次恩赦的机会，想寻找一位内心诚挚命运不济的有缘人将这机会赠予。祝他完成一个心愿。你现在是新册封的贵人木武，刚刚贵妃明显就是想置你于死地，当务之急是想着如何能够度过今晚。你要是死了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啊？我刚才怼天怼地的，把他们都给得罪了，我现在怎么舒畅啊？有了，刚才我晕倒之前，丽妃娘娘来给我送了一壶酒。莫非这酒里有毒？这酒不是本宫送的。你不要诬陷本宫。那你在新贵人寝宫洞房花烛夜穿这身衣服干嘛？皇上，皇上，臣妾哥哥在戍边抗敌，是护国大臣，而臣妾却在宫里被这个妖女污蔑，皇上要替臣妾做主啊。后宫甄嬛传新编是吧？仗着手握兵权的哥哥威胁皇上，本姑娘早就见识过了，都是些陈年老梗了。
你这丫头胡说些什么呢？你口口声声说这酒里有毒，那朕倒想知道知道，你为什么没被毒死啊？因为福大命大呗。既然这个丽妃还在这里狡辩，那本姑娘就好好治一治你。丽妃娘娘来一口，皇上来一口。他真狠。没想到这新贵人大难不死，难道她就是这命中注定的皇后？这毒酒把人手都灼伤了，早知道就让她被那杯酒毒死算了。我也是救了她一命，可也只是封人家做一个小姨。对了，我得跟你聊聊剧本的事情。我跑龙套这么多年，终于能完成当女主的心愿了。哦，那你说说吧。我演的这个木五呢，是个大女主，聪明伶俐，倾国倾城。虽为一介女子，但心怀家国大事，名字我都想好了，木五传。你还真行，真是想一出是一出。你记住，只要演好你的皇后就行，完成心愿就行。可是你千万不能爱上她，要不然咱们这个任务就直接失败了，我们也都出不去了。放心，让你看看我的演技。明明很想你，却装作不在意，匆匆相遇，你偷走我的心，那些誓言我该不该相信？其实我很想成为你心中的唯一。眼光不错，可惜积分不够。不就是几身破衣服吗？哇，这还有个手机。只要你赢得景玄帝的好感度，获得了积分，我就带你买买买。哼，不就是逢场作戏吗？还能难倒本姑娘？丽妃娘娘驾到！妖女，进了宫后还没跟本宫请过安，真没礼数。哦，确实是按道理我得给你请安。听说丽妃娘娘28岁才混进皇宫，按年龄和辈分，我都比你小不少呢。本宫是方028进的宫，不是28。竟敢口出狂言，污蔑本宫，偏殿那位替我掌他的嘴。娘娘，穆小姨是安宁宫的正位，嫔妾身处偏殿，若你要责罚，还是请直接打我吧。快起来，穆小姨，青青与您初次相见，您是小姨，我是嫔妾，怎敢与您相提并论？这安宁宫真是越来越没规矩了，我今天打的就是你这主子的脸。放肆，谁敢阻止本宫？大胆，朕保护的女人你都不放过？皇上，您可别忘了，现在西北正值战事，若您此时还护着这个妖女，恐怕会对江山社稷不利啊。皇上，搬弄是非，颠倒黑白，你才是妖女本妖。放肆，这后宫岂容你妖言惑众？胡说，哪有什么妖女，不过像五儿这样敢直言不讳的女子朕倒是第一次见。朕有意升你为嫔，你意下如何？主人，我多好的机会啊，别忘了好感度的任务啊，早当皇后，早离开。虽然他保护起来人挺帅的，但是人不能恋爱脑，谁知道他是不是渣男啊？他不愿意。我后宫之主真是越当越没意思了，臣妾不如还是直接随哥哥参军罢了。明明很想你，却装作不在意，匆匆相遇，你偷走我的心，那些誓言我
该不该相信，其实我很想成为你心中的唯一。